模仿大赛。哎呀，这集好看，人客啊，创啥？创啥？阿吉啦，阿吉啦，唱歌袂使哦，刷刷是新歌，我想个拍着哦。哇，新歌啊！你唔免我安叹，呀我自我情，讲啥物也是无路用。啊，除非开嘴流刀兵，若无心愿无可能。哎呦嘞，哎呦，干燥还够有啊！哎呀，大呼过瘾呐！你什么意思啊？见面都叫我阿吉啦的。起码你怎样模仿不是参像较早遮简单的哦现在都要印证啊！要印证。哎呦嘞！阿吉啦，可不来呀？有一摆你伫遮模仿是模仿阿吉拉对，啊起码换一个拄则合作刷刷去，刷刷去啊！起码阿吉拉本人已经到现场。哎呦，这真正是无简单。最近这个单元，那个特别来宾被我们模仿过的，通通回来了。哎呦，今日阿吉拉是不是要来模仿政治化呢？到底伊要模仿什么人呢？先来婆啊，先拍一个阿吉拉，是阿吉拉来啊！阿吉拉，哎呦，阿吉拉今仔日个穿红的西装有看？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尾巴骨哦！哎呦，够会 slow 的。哎呦，这就真正看功夫啊！哎呦，但是这个有法度背起来，这阿吉拉就真正，哇，到呀啦！哎呦，哎呦，原来是蹦恰恰是你啊！这个是你啊！你两个兄弟啊，真正无意思。哎呦，哎呦，发通告发了半天，讲咧模仿大赛，你就模仿林志颖来，哎呦有得吐阿吉啦！哎呦，你这只比会先只个好哎，看，奇怪，你都不过规只用茶咧刻，我这哎，我这代甲你这代都无共。我这阿鲁米的你嘞。这种猫起来，哦猫去，这种无去扳金。哎呦，即马阿吉来改这种桃木做的，桃木，哎这无简单啊！哎呦，碰过今日有闲来阮节目，哎呀这不得了，真正龙兄虎弟姐妹节目啊，玫瑰夜晚啊，哎呦哎呦，我啦姐妹节目不是讲咱两个变查某嘞。玫瑰之夜啦，玫瑰之夜哦你也差几集啊？您的节目，我们充分看到出这个彭恰恰的这个才华。是，这个怎么不能不来网楼到我们节目来表演？真正是怕胜。我是听说你要开新节目嘛？无迄个代志，两个节目都不该要死啊！你看，人可以先问好一点。哎，各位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对对，轻轻行一个，唔免徛起来都要拍波落上。哎，我来感觉无，敢若拢为头，敢若无人都讲要有徛起来的意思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你这面皮佫真厚。为谁不那来讲啦？哎呀，哎啊，呀，今仔是变哪？拄则看了伊模仿阿吉啦，你小可个批评一下。圈内很多人在学阿吉啦。哎，这阿吉拉不是操蛋，你都在请教我。哎呦，哎，圈内主持人长得最像阿吉拉就是我。哦，这阿吉拉，哎呦，就妈，你姐姐，你哦，你姐，好，我这讲，哦，这比较卡应该高了。这卡，这不是这一摸都翘安尼嘛？哦，我懂呢。白白看主持，哦，伊是更平。哎，哦这手安尼翘。哎，哦，哎呦，安尼。结果呢，熬6个月才熬出来。哎呦，熬哪个月？伊敢加卡连嘛？哎呦，对，你无讲我啥无注意到。哎，尽量面相叫我歹看。哎，哦，我定下看你手安尼害哦，迄是唔对啦。哎，是唔对的。这唔对呀。伊别安尼害啦。哎呦，啊，伊拢安怎？就放在遮呢。那放在遮就对小看。但是阿吉拉甲别人无共款，别人用单电唱歌，阿吉拉单电先伫头壳内底。哎呦，好在这里有啊。伊个单点是遮。哎呦，你定来你舞台顶拄着阿吉拉，哇，跟这大家忽然来切磋一下。阿吉拉还有什么特色？听说有的时候还主持节目。对啊对我。当下，哦，以前那个陈雷啊嗯，刚出道的时候就是阿吉带他出来，阿吉拉搞哦嘿同一家唱片公司啊，，伊拢安怎甲介绍呢？介绍介绍哎。比如讲你即摆是单队，哎我是单队，虽然是讲你比烟头较济哦，但是你模仿者。这么小弟要为各位亲爱观众朋友介绍小弟这位师弟，人生得真古意，以前咧做风光的，红果，冷气啊。风管。啊，恁去红果。即么咱以这个掌声来欢迎单队。我的靠呀！讲话真正有三年单位。哎呦，哎呦，有神哦！开水讲话哦都刚刚阿吉来在现场有影啊，有够神你讲哦。好口好手无菜哦。哎呀，哎，安尼先讲起来，
你敢若模仿伊讲话就有法度这样写，哦，安尼可能你有法度模仿伊唱一首歌的款。哦，安尼好，安尼介绍讲好以上，我就抄落来。啊，你放心，你做你表演了有成，就介绍迄代志好讲。你有要搁开节目嘛？有啊，安尼好，安尼我来唱一条阿来模仿一下，现在看看我们蹦恰恰的来模仿的阿杰啦，对不对？香港乱情，香港我想拍阿杰啦，恰恰哦。哎呦，无形。秋风吹江边，哎呦，声音一下。夜雾蒙蒙是，音乐声密密。哎呦，伴阮过一暝，香港我也去着你，香港乱情我大陪你家哦。在梦中，夜夜等着你。哎呦，海面山高，好真戆。哎呦，如今你在哪里？中间要有口碑，口碑。犹原是同款是熟悉的海边，犹原同款是夜雾打着海边。想起着3年前，咱两个人踮食迄段绵绵的情绪，到即摆我犹原无法度将你放袂去。哎呦，家己骗的呢。咱两个离开了后，你又甲我约束，你要到台湾的东港来等我。哎，现在我听着去变去北港去，妈祖嘛无甲我指示，这造成一段咱两个分开千里久的时间。啊，但是天啊，地啊，日日夜夜我嘛是在思念你。痴情的我，痴情的我是世间第5个人啦。哎呦，勇敢哎呦，赞赞。依着你。哎，奇怪，不过那会唱到一半，那突然间无，哎呀，哎呦，不得了，不得了！这是什么？哎呦，退行，哎呦，你挂机呢？哎，机会来，机会来！这敢是阿杰啦？这个神明附体来啊！这个传输过，神明附体，啥啥呢？神明附体是神明附体，什么意思？可以去啊？这个机会来啊！哎呦，不得了了！哎呦，这不是蹦恰恰呢？对啊，这神明附体的我神。定定听人讲蹦恰恰有当时会起。哎，有通灵的呢。哎呦，哎，可能拄则就是头壳海那想过大。哎，实在，哎呦嘞，这个机会来。有影，有啥物问题都会使甲请教。是，咱先拨一个杯才讲。哎，看卖有答应甲。这爱拨看嘛，是不是神明到位啊？就问是不是？哎呦，这神明到位的话，叫笑神。哎呦，你也跋杯啊对吧？看卖着，若是有神明，若真正来啊，请这个神杯看一下。哦，神杯啊！哎呀，真正神杯，拨啥物去拍一个？哎，人客你唔知影这机会来啊！哎呦嘞，过2天就拜日啊！我跟你讲，去，这个数过传来，数过啊！神明你好，借问安怎你叫什么名哈？问啥？问贵姓大名哈？无问神明，无咧问讲贵姓大名。哦，一定要问来者何神。哦，你有经验，你唔讲一个。就紧甲请教一下。借问来者何神？你叫恁爸者何神？你唔是叫我讲，你的台语的无标准，就是这来者是河神的意思啊。派谁一边讲台语啊？来者是何方的神是？看姿势嘛知影。哦，三太子。哎呦，是三太子。三太子来啊！哎呦，紧
金这个数过，金这个。哦，三太子我是要求伊啥货？你见着本神免跪咯？哈？还佫贵咯？这心灵讲的嘛有影啊！有啥事哦？你就是要发财对不？你都要较心性啊，甲跪。哦，三太子在上，在上面啊，在上。谁人在啊？啊，地主张飞，你张飞啊？嘿嘿，你关公嘛是爱跪。就是迄个飞啦，心灵爱爽者，这无我拄着啊，这真正为着拜二的这个名牌啊，跪了已经跪了。三太子你好，小明张飞已经跪了。小蛋，你跪啊，你是要准啥话？啊，两骹拢跪落去啊！哎呦，什么啊？伊目睭都开开，哪知影我安怎是？但是心灵我厉害咧，你袂使无诚意去。我这目睭唔免开了。你讲话你就想。你爸都唔相信你偌大牌。哎呦，有一个三太子嘛知影，你嘛知影，我自己这都算大牌。这都真奇怪，三太子既然这么厉害，安尼小弟就两只骹拢跪了。是讲三太子。你小坑咧？好。你拜三个才讲。哎呦，还佫拜啥呀？你爸都唔相信你偌大牌。哎呦，我唔是啊，这啊，你哪知影讲伊是唔是起？伊若有启动我跪到对唔对？伊若是讲是假的，我。假是怪鬼。是，心灵这卖是不是？你做啥哩啦？对不讲摆要讲求对不对？过来推山你精神起来才来算下。较三个去听心灵。一个尔哦。人为在世，教为实亡啊！为着拜你的名牌啊！两个啊，三。我送。哎呦，你无叫你起来啊？既然我已经跪了，我就爱讲几句啊。小蛋，啊？你哪会免跪？我想讲吼，伊是阮兄哥，伊就来代表就好啊啦。你当，你加回啊，我调查过。你无代无志，你叫洪恰恰来上节目，让你到这个频道。是啊，心灵要想要讲什么？哎呦，先莫计较这。恁厝一个人出嫁哦。哎呦，这准，这都真正真准啊！对。啊，恁兜甲亲戚拢有缘啦。哦，安尼三太子。所以你无跪袂使。嘛是爱跪安尼吼。咱拄则摆都无这个。对啊，我会记，脚本都无啦。这镜头即摆咧翕，你敢发到对不对？咱确定才想办法。两卡。三太子，我这个是拜晒。啊，我也要拜安尼啊。即摆会使问啊？小蛋，乐队拢叫出来跪。杨老师妈刷来拜托三太子，这对不对？你安尼对不对？我派一个做代表，龟胖的对吧？算了。无啦，这最近杨老师伊就你知影关节炎、风湿性关节炎有多多啦。迄毋是佫一个小弟。伊有一个小弟对啊。算了，无观众叫来跪好了。买来，这三太子求是阮两个咧求啊，对不对哈？叫我来什么代志？都顶届我顶礼拜拜四的时候，你都捌甲求过？我捌甲求过啊，出名牌也袂准呢，对不对？无有出啦，无。结果拢讲讲句安尼，哪有意思对不对？顶期你讲句啊？对啊。你死哦！你哪会使安尼讲对不对？你顶期的讲句是上天咧甲你处罚。上天的。我是什么代志做唔对？因为你顶期来问牌，传来迄副生理猪肉沙无色。恁爸食一个老晒老。哎呦，是你来闹晒啊？大概是妈妈杀了无香安尼啦，对不对？是的，我真歹势，所以今日特别准备4个来甲你友好。你真少诶！4个是4粒啊，你传这一粒也是算1个啊，你安尼。三太子你就唔知影，这若化作4饼，唔是都4个对不对？我是感觉若有生理是较好。后纸我一定，那这支若丢着，我一定会下头会听会使起来。哎呦，这都无真正无简单。你讲你叫啥物名？我叫做张飞。讲恁两个兄弟啊，在主持节目。对。讲一集真侪钱哦。无啦，迄是无样，迄唔通听讲你8点钟10几万。无这代志哪有可能啊？有这代志我想到要去签牌，对不对？恁两个兄弟啊，讲即摆代志上清啊。
你姓名啊？你插阮这这反感的代志。是咪嘛是爱看电视啊？吼，嘛是爱看电视吼。我是感觉安尼啦，钱若趁钱不要紧，但是要普度众生啊。吼，对。你若艰苦的人摕钱甲赞助，哦，伊这都讲了真对。将来有福报啊。恁迄台有个主持的话，迄彭恰恰无，迄人较可能生三个啊，摕我钱甲赞助啊。安尼。姓名你可能无了解，我有人拍婆啊。迄个蹦恰恰迄个人，做人无啥好，你唔知影？许明过偶像的心理啊，哎呦，讲偶像，这边在讲白话，古水，迄真正古水哦。是讲你问啥？你问啥？你问拜啦，拜托一下。问当时。这礼拜拜二。今仔拜几？今仔你拜啦，搁剩3天就到啊。拜六几点？拜六8点。即摆8点哩，拜六8点，拜六哩下晡12点开始，天晴就休困啊。哈？天晴休困，我是要你问拜我。许明过度周末哎，对啊，你哪有这代志？你知影三太子是不得了的，我是卡打红火轮啊！对，对啊，你个拜托一下，三太子，拜托你打一个红火轮去香港，过爱去甲谈一下，你就知影啥物好。你即摆明明是咧装笑咧，你叫本心大风火轮过香港，是毋是要过海水？哎，对。啊，这火若拄着水，是毋是活去？哎呦，对啊，风火轮若活去，我毋着住咧海底。哎呦，海里我毋着带我去做竞赛。你装笑，迄无可能啊！你讲半波都根本都袂出牌嘛，对毋对？啊，你该袂使出去小生意拜托，一定要出了，出去。恁两个真生意哦。啊是，钱要蹦恰恰无？好，别。我今日善男信女来诚济，报一支拜互大家。大家好好听一下哦。我屈指三来。有抓。喂，妹妹别做养我，你哥哥爸爸真伟大。哎，那安尼啊，那妹妹别来这囡仔咧唱歌呢。许明别写，抓必输啊！是，啊对，好，伊也摕。啊，我手举安尼，你毋着爱倒头，安尼要来写。好，倒饼啦。豆饼啊，好。哎，你要来写，你拍个涂骹头。哦，等你涂骹，拍你涂骹较平咧。嘿，你落下去要死啊！恁两个袂使比我较悬啊！我伤悬。哇，这，哎呦，真正出牌，哎呦，哎呦，好，今日个观众好，不得了，人客好。我会议请教阮两个人，对毋对？会使讲安尼对毋对？那是为着人客的幸福，为着大家的财富，哎呀，不惜下跪求三太子出牌啊！大家参考看卖，目睭背后经啊，这就是礼拜2的时候，后面就出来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。哦，三太子，啊，你这拢有啊！我到底要签几号？拢总包拍伫个。凊彩标一定会掉一支啊！我嘛知啊！你干大声！安尼你袂准，三太子拜托者，我真惊讲交代你的时间，你嘛甲我请一个真正较大声的来了。你嫌我细声？对。阿姨，你足好打你啊！好，请一尊较大尊的你问。好。我你这不多东西，这个真正。哎呀，哎呦，多呀！啊？安尼？哎呦！那在拍蚵啊，做。哎，我哪呢？在讲啊？这个真内行。哎呦，可能是喇嘛的款，那无就何仙姑的款。哎呦，哇，这两个线拢来安尼真害哇！我爱搁拔一个杯。借问新来啊未？若是新来啊，拜托先杯一个。哎呦！是臭动啊！两届拢一届就对着啊！哎，安尼，借问一下吼，安尼恁两尊神是倒是先较大声？当然嘛，我较大声。哦，这都要报名才知。你是三太子？我是三太子，借问你是倒一尊？我是托塔天王李靖啊！是谁啦？你是想发生什么代志？你阮老爸啊？请着恁老爸来哦。见着爸爸眼睛开了，这是加开了，真爽！
甲我卡头，免啦，哎，当唔免的，对不？做爸爸是咧做假哟。哎呦，马上甲我卡头三个吼。你要多哦，哎，婆想拍去。我说，笑到甲堆呢，派一个代表出来。家己嘛爱平来咧。哎，你也知影，你想若走的时阵，咱嘛爱靠家对食饭，你唔安尼。哦，安尼啊，对对对。安尼好刷刷去。哎，好转来啊啦！好等来好啊。哦，要死！我想回你。哎呦，要甲你报一个鸟主阮。哎呦嘞叫咱两个跪到甲卡三头。咱是咧讲模仿，那会不管是半面金牌，叫真笑你是真正有影拄有影头壳讲讲，哎呦，顶有一届伊就是真正伫即个摄影棚内底，你莫讲真正起档我迄在讲过，迄在讲过。哎呦，哎呦，刚才那一段东西，凭良心讲啊，那客人花钱都看不到的，哎呦，开钱都看没丢的，拍谁的确是才华洋哎溢。呦，今天两个人居然碰到了，好好表现一下。哎呦，两个人哦一起模仿一下阿 Gay。来，是，拢阮两个学嘛，无意思。你嘛坐一个好啦，好歹头。对。安尼是要咱坐。好啦，好来，来阿 Gay 来选一首歌曲好不好？啊，当然是迄个代表苗的吉他。妙我能一起来花香拍手哦。相信啊，好啊！谢谢蹦恰恰先生啊，掌声再鼓励一下。好，休息一下，继续他们的逢凶虎地。